这台车电机哐哐的响，这还是上个视频那个20多岁小伙骑来的电动车。这个20多岁小伙骑过来之后就说这个电动车是电机的问题，里边太脏了，出50块钱让我们给他清理一下。我还没检查是不是电机的问题，他就直接来了句这个确定就是电机的问题。那给钱我们就干，电机拆掉之后，现在把电机打开，看里边是不是脏了。电机打开之后，确实是小伙说的那样，电机里边脏了。但是我觉得电机脏也不应该出现这种电机有异响，哐哐哐的响，肯定是哪里有问题。通过我们检查，电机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怀疑很有可能是其他问题，有可能是控制器有问题。但是这个小伙说，他上次这个电动车就出现同样的问题，清理了一下这个电机就好了。那我感觉还很奇怪呢，因为电机虽然脏，但是里边没有任何问题，没有故障，这个电机护也没有损坏。我们清理好，把它给检查一下，这个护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装上去看能不能这个电机能不能好。电机装好之后，我们看到这个控制器，这个螺丝这边好像是控制器高温里边流出来的这种胶，这就更加确定这个控制器有问题了。我们现在试一下。还是和电机没清理之前一样的问题，电机还是哐哐的响。这个小伙还不相信他的控制器有问题，那我们就接到另一台好的控制器上驱动他这个电机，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时候电机是运转正常的，小伙这才相信，于是他又找了一个控制器，不知道花了500块钱在哪里买了一个这种控制器。这个控制器的功率确实比我们一般的控制器功率要大一点。我们接上去之后，发现这个车子还是不能正常运转。因为它这个控制器需要蓝牙模块调试，所以还不能正常运转。最后跟这个小伙商量，我们也有这种电机和控制器，只是功率没有它这个大，只要500块钱，把它的旧电机和控制器放在这里，以旧换新，只需500块钱。最后小伙商量同意之后，我们给他更换我们的这套电机和控制器。我们看一下，它这个电机确实要比这个电机要大一点，因为它这个原来的电机是1500瓦片的，而我们这个电机是1000瓦的电机。那这个1500瓦片换成1000瓦的有什么区别呢？主要区别就是速度没有以前的快了，不过它会省电，跑的里程会更远一点。其实这个1000瓦电机转速也是可以的，只是没有它原来这个1500瓦片的电机转速高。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，这个电机的速度都是比一般的车速要高一点了。现在拆它这个旧的控制器出现了一个问题，这个控制器拿不出来，应该就是这个车子是改装的，需要把这个减震给它拆了，这个控制器才从里边给它勉强的拿出来。它这个控制器啊，个头确实比较大，重量也是挺足的。最后这个小伙说，他这个控制器其实买的是一个2手控制器，没用多长时间，2手的还花了100多块钱，差不多都买一个新的了。那现在我们给他这个换上我们的这个全新的控制器。听这个小伙说呢，他这个车买来之后就是觉得速度低，又更换了这一套旧的电机和控制器，都是买的2手的，然后这没用多长时间又坏了，现在等于我们又把它给换回去了，又给他换了一套这原来的电机和控制器。我们现在安装好电机和控制器之后，这个也是需要用蓝牙来调试的。学习好之后，我们现在试一下这个车子，已经运转正常了。它这种大功率的这个控制器，光一个控制器都差不多500，我们这个电机和控制器一套才500多块钱。大家觉得哪个比较划算？如果是你会花500块钱换一个大功率的控制器，还是花500块钱换这一套电机和控制器呢？